欢迎回到新闻的现场。陈贤宇的大儿子赵一安原本是要就读台北市博爱国小，不过因为有老师跟家长在网络上留言反弹，结果现在传出赵一安不读了，让读派人士相当的不满，在今天上午集结到了博爱国小来抗议。我们来看目前的最新情况，请记者林佳媛来告诉我们。佳媛，好了，博爱国小今天传出来有老师不欢迎赵一安的言论，虽然呢校方已经出面澄清绝无此事哦，但是台湾国的成员还是来到这边呛虾，来看一下稍早的画面。抗议破案，抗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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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破案破案破案，抗议，抗议，抗议，我是现场指挥官，台北市政府警察局。县立安吉三大里派出所长柯志明，你的行为仍然继续违反职业游行法。好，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呢十名左右台湾国成员呢是来到博爱国小呛虾，他们甚至是拿出了喷漆哦，在博爱国小的校门口呢写上六个大字哦，抗议博爱不爱这六个大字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他在地上喷漆，所以说呢警方也认为他是所谓的现行犯，有毁损公务的嫌疑。不过呢最后呢经过两次举牌，还有校方呢是没有要提告的，但是呢会保留法律追诉权的情况，因此呢这十几名左右的台湾国成员呢才现行欣然的离去。以上是目前在博爱国小最新状况，把镜头先交还给棚内主播。